陈专员啊，咱陈贤伟。陈淑芬号称政坛好记性的赖清德介绍议员参选人，却不小心把人家名字讲错了啦。对不起，我把你叫成陈淑芬。要走了还不忘紧握后辈的手道歉，可见赖清德超级在意，因为他对自己人民超有把握，这次竟然吐锤。同样是院长级电火球，苏贞昌有一颗金头脑。还有我们高敏慧议员、陈世荣议员、廖本恩议员，你看。无头毛有一个好处，唔免外头看，拢知影。啊，还佫有一个林区长。从立委、议员一路念到地方区长，苏贞昌一个字都没记错，还说是光头反光，让他看小抄。政治人物到处跑通啊，记人名，小细节却是大学问。北区的振兴里里长叫什么名字？童小云里长。七股的大潭里？许鹏翔里长。安南区的理想里呢？对不起，我不知道，我知道姓郑。就我来讲，如果要选择有头发跟有记忆力，我宁可选择有头发比较好。哎呀，委员也有记不住的时候，不小心失忆，赶紧道歉就没事。对地方议员来说，背出选区里长庄脚姓名是基本款。中山区郑守礼，林如轩里长。中山区的郑义里，王明明里长。中山区的中山里，中山里是郑琼梅里长。三题都对。对，等等，冰拱冰拱。政治人物跑行程还得有超强人脸辨识记忆力，就怕不小心失忆金鱼脑，反而场面尴尬，伤了感情。三十元方博峰、张恩晴、谢孟哲台北报道。